人活着，就是身不由己，就是孤独，就是求而不得。 我还能唱吗？我真的还能唱吗？不唱。自要能成为曲儿的，必须得经历这一遭。有生就有死，有起就有落，命中一劫。今儿我就托个大，替咱们张师祖清理门户。 我护着诸位唱戏，诸位替我离原称王。别人捧我，是捧我的戏；程凤台，他是明白我的人。我不许你辜负自己的志气，更不许你临阵脱逃。为了我，你得唱。模样真俊，比我们女人还要女人。 中国最后の休日家として。难怪戏上说士为知己者死。这人与人啊，一旦到了知己，你却总觉得欠了他点什么。